兄弟们，我们穿越了40多个国家，来到了迪拜的开心米线，也就是咱徐州米线。苏 C 拍照，徐州米线。哎呀，走，走，喝米线去。正宗徐州米线，这里最徐州。在迪拜很想你。尝尝咱徐州的米线，看看好不好吃啊？我有几个客户都是徐州的。那边属于地方？驻马店。驻马店的啊。反正不远。半次，就那个老味米线一模一样的味儿，配上这个牛肉，哎呦，和那个老味米线一模一样，没有区别。哎呀，好半天大半天，吃这个口都能香一下，眼泪都能哗哗出来了。眼镜摘下来，看他眼泪就是哗哗流下来了。确实好吃，哎呀！看着你去徐吃，州都可以吃到米线，你看多棒！流口水了。对，这一碗米线好像是40-50块钱，好像是吧？啊，这边的40-50块钱人民币啊，还可以。这个炸串真是一绝，太绝了！大家最好，一模一样，一点区别都没有这个炸串。哎呀我去！再给我来点甜酱，还有甜酱吗？然后这个甜酱的味道和家里边一模一样。太好吃了！这徐州只有那个中广场，那里有一个那个小街坊，小街坊里边那个味道就是10几年的味道，和这个是一模一样。然后直接挖鱼豆脑儿就很棒，好吃好吃。好，反正。太香，就那个甜丝的味道，一模一样，好吃。好，这是这个店的老板把徐州车开到咱徐州米线店这来了。这米线店确实好吃，尤其那个炸串绝对好吃。咱徐州人得给点力啊！以后徐州人来到迪拜之后，得来这家尝一尝，好吃啊！